我现在在使用液冷的800伏充电啊，上次使这800伏充电是保时捷泰看，咱看这到底有多快啊？咱们车现在的续航里程是31公里，实际电压632伏多。咱开一个秒表，看看它什么速度啊？开着秒表了。我们现在充了7分40多秒啊，216公里了。充进去180公里，我去！咱们充10分钟，看看10分钟这车能充多少公里。我们10分钟充了240公里，这什么车呢？极狐阿尔法 T5，15到20万的电动车啊，第一个带800伏充电架构的，怎么样？够狠吧？充完电了啊，咱看看这车。15到20万电动车现在有什么可选？大家肯定第一想到的是比亚迪宋 Plus EV 是吧？那是卖的最好的。还有深蓝 S7、大众 ID.4， 包括领跑 C11。今天又来一新的选择，极狐阿尔法 T5。我们知道啊，中国汽车厂现在就一特点，卷，新的永远在卷老的，拼命的往里卷配置、卷做工、卷电池、卷充电架构。那么今天咱们就看看这新来的阿尔法 T5是怎么卷之前那几位的。咱们今天这辆呢是极狐阿尔法 T5的660 Max， 就是顶配版的啊，它的续航里程能跑660啊，有一个将近80度的电池，是宁德时代的电池，而且有800伏充电架构。这车多少钱呢？20.38万，这是它的顶配版，但是它还有一些低配的版本，最低的到15万多，所以15到20万是这车的价位区间。看看设计吧，首先设计还是比较帅的啊，新时代电动车这套东西。很犀利的这个前灯，咱们今天这车呢是一个海盐灰，一个磨砂漆的，还挺帅的，是吧？这种硬线条切割的这种车体，感觉跟那隐形战斗机似的。这个漆之前只有 AMG 用过，这次极狐也把它用在咱们这阿尔法 T5上了。它还有一个叫幻视白，那个色儿是他们跟巴斯夫合作的7层喷涂工艺，是一个变色的珠光白啊，能白、青、蓝来回变。是非常帅的一车漆。这个海盐灰和幻视白这2个特殊颜色呢是要加5000块钱的，但是在预售阶段是免费的。现在抢这车的朋友可以考虑。这车多大呢？4690，尺寸控制的其实还可以，没有过长，宽度是1936，轴距是2845，充分体现了电动车的优势啊。4690并不是特别长的车，尽可能拉长轴距啊，因为它没有发动机舱、变速箱这个各种布置的限制。所以它尽可能的在合理的车长之下提供更大的空间。咱们看这车内饰啊，其实这内饰是我比较想说的一点。就现在的新能源车的内饰追求科技感、简洁啊，我见过那车所有的把儿全都没有了，弄得什么都没有。其实我倒并不喜欢那种设计。阿尔法 T5这个内饰呢，它其实融合了传统豪华车的一些东西，同时又有电动车的科技感啊。我们见到它整体的这个设计啊。上层整个这一层是软包的，然后中间用了一个镀铬的啊，这亚光镀铬的这种条，做了一个调节装饰，有精致感。同时上面这一块它用了一个拉丝的效果，然后上面还有这种菱形块，就很有科技感，同时又有装饰美。没有正面的仪表屏，它用的是 HUD， 然后中间一个大屏，咱看看它这车机大屏啊。首先这里边是8155的芯片，1080的分辨率，15.6英寸的屏。这里边的功能呢比较偏向娱乐化啊，我们看雷驰 KTV， 它这里边有80万首歌不用下载，您想唱哪可以唱哪个啊，像咱们常见的什么爱奇艺啊、QQ 音乐、喜马拉雅这些都有。同时它很强调游戏功能，咪咕快游啊、游戏投屏啊，主流的几个游戏机都可以在上面投屏啊。所以说休息的时候啊，中午没事在车里休息的时候，这车还是能提供不少娱乐功能。整个门板也是分了2层，全部都是软包的。它的整个控制玻璃开门的这块做了一个悬浮的小台，很优雅。开关玻璃的这个把手是一个现在比较流行的这种前后推的这种小把儿，啊，中间有一个导台，把我们最常用的手机无线充电放在这儿。它这扶手箱设计也挺漂亮的啊，分2片流线型的，底下有一个银色的装饰，上面是软的，一摁分2片开啊，这样也不是很占地方。这里边有8升的空间，而且是冷暖的。下面讲讲大沙发啊。它这座椅设计的我觉得还挺好，首先舒适性非常不错，然后下半部是一个比较传统的筒形座椅，带2边的护翼，带打孔，上半部做了一个单独的造型啊，有2道凹陷的这个缝线，
然后白色的装饰条一格一格的变窄，有一个渐变的效果。然后头枕是一个单独部件，虽然是一个一体化座椅，但是它头枕探出来一块，正好能枕着你头，这个位置非常恰到好处。头枕上面用打孔的工艺做出来一个极弧标，整个座椅看起来非常有科技感，同时还非常实用，非常舒服。现在的新车嘛，氛围灯少不了，但是你从表面几乎看不出来啊。这车的氛围灯全部藏在这银色镀铬条的下，256色，带音乐律动、车速律动，包括一些紧急情况下的提醒功能都有。你好，小狐狸，打开小气时光。没问题，即将调节主副驾座椅位置，请确保后排没有乘客或障碍物。看它能躺到一什么姿势啊？它会一直往后躺，躺到一个，然后把它降，就到这儿了。中午上班的时候休息一下还是不错的啊。它还给点海浪的白噪音，还给你一个大海边的一个背景，还是挺舒服的。咱感受一下这车后排啊，4690的车，哇塞，前面我正常驾驶位置这么大，1拳、2拳、3拳多呢哈。这个2845的轴距还是有用的啊。地板全平，后排有什么配置呢？空调出风口，有一个 Type C 充电。这后排特别软，坐垫又软又厚，能担住腿，而且靠背角度做的也挺好，很舒服哎。这我在10几20万的车，我觉得基本上最舒服的后排了，差不多一点都不夸张啊。同时这车里面啊，这三亚现在30度的天晒着，没有味道，新车。它用的是跟考拉一样的牙胶级的内饰，这个内饰的这个环保做的还是非常不错的。极狐这牌子就是我试过好多款车了，最大一特点就是真材实料，因为毕竟说实话，国企嘛，是不是？它所有的供应商都是大牌，它成本控制没有像有些品牌那么的极致，是吧？它尽量用点好东西。然后咱们看看中央扶手有啥。哎，这有点意思哎！它除了杯架以外，它做了一个纸巾盒，可以直接抽。哎，这挺方便的，带个小孩什么的需要纸巾是吧？直接就抽，原厂纸巾盒。这我还是第一次见有车这么设计，做的还是挺不错的啊。头顶是一个全景天幕，非常大的一个全景天幕，隔热做的还不错啊。现在三亚30度天，太阳暴晒，中午12点，我坐在后边基本不会感觉到晒啊，只是你特别贴近玻璃的时候能感觉到玻璃的热量。这全景天幕呢，其实是新能源车常见的一种做法，因为它毕竟底下有电池嘛，高度有一定的侵占，这样的话可以尽可能减薄车顶，给我们空出一些头部空间。但是对这块玻璃的隔热要求就比较高了，这车做的还是不错的。来开一圈这个极狐阿尔法 T5啊，首先视野还是可以的啊，不能说特别通透，因为它这个车其实肩线比较高，它强调安全性，做了一个比较堡垒的一个车体。所以说它的视野并不像开过的很多电动车那样前面特别低，跟特斯拉似的，并没有那样。但是视野绝对是好的啊，绝对不会让你觉得堵得慌。底盘还是非常干净的，大副车架什么的全铝的，特别真材实料。动力呢，全系是前驱的，前单电机，200千瓦，折算过来大概272马力左右，360牛米。什么水平呢？0到100是7.5啊，听起来好像在电动车里并不算快啊。但实际上，如果折成油车的话，这车动力参数正好跟我之前的3.5升的凌志350一样，也是够猛的啊！电动车时代10几20万电车就这水平了，当年要想要这个动力得买凌志350。其实买电车呢，我现在主张咱们买这种单电机的，加速不那么快的版本，它又省电，同时也足够用。你像3、4秒加速真的没什么用，我觉得这7.5足够用。你看加速相当猛了。家人已经会骂我了，如果我这么踩的话。作为一个2023年的新的电动车，这车也提供 L2 加的辅助驾驶，而且它全车有20多个传感器啊，这辅助驾驶的硬件功能还是非常强大的。目前是开启了常规的ACC 啊、车道保持啊、自动泊车呀，全都有啊。后续会逐渐上更高阶的辅助驾驶功能，比如自动出匝道啊这种。咱们来试这车自动泊车怎么样啊？就是你到车位附近，摁一下方向盘上这个 P 按钮，它就开始扫车位了。已搜索到泊车位，已搜索到泊车位。OK， 请停车。停车，选择一个车位，开始。自动泊车开始，请松开方向盘和刹车。
我们这地儿挺难的啊，前面顶着个车，旁边还有一些小桩子，这其实难度还是比较大的。而我选这车位也比较近，看它完成的怎么样。90度，他还要给我正一把，倒回来，捋正。泊车已完成，可以啊，是人接是吧？还可以。这就是今天带大家体验的极狐阿尔法 T5。啊，什么印象呢？首先内外设计都在线，都给大家看了啊，开起来也不错。我觉得最值得一提的啊，是这车非常的实在。咱们首先说说这车身吧，这车身刚才一直没提，它的所有碰撞溃缩部分全是铝合金的，同时铝合金和高强度钢达到了81%，热成型钢达到了30.08%。要知道，其他的开头提到那几款基本上水平是15%左右。所以它的安全性是非常好的。同时呢，极狐啊，北汽作为国企，说实话是比较实在的啊，就成本控制没有那么的较劲。我查了一下这车的供应商啊，咱们可以看一眼。这车的供应商，刚才开头咱们提到那800伏充电架构，它用的是艾森美的碳化硅模块，用的是宁德时代的神行超充电池，法拉奥的灯具。大陆的车电系统，万都、伯特利、博世、严风的内饰，里面这套完全环保的牙胶级内饰是严风的，国内最大的内饰厂商，可以说国内外大牌于一身。在15到20万电动车里，我觉得这车后发优势非常明显啊。宋 Plus 电动已经出了2、3年了，要知道2、3年在中国电动车领域，相当于传统油车得10年的时间了，对吧？所以它还是非常新的啊，非常卷的，而且刚才聊了真材实料。大家可以严重考虑一下。感谢大家收看这集的白话EV，咱们下期再见。